还是人有办法。弟弟看见鸟在天上飞，他说：鸟会飞，人不会飞，人比不上鸟。哥哥回答说：可是人能造飞机，飞机比鸟飞得快，飞得高。弟弟看见鱼在水里游，他说：鱼游得远，人游不远，人比不上鱼。哥哥回答说：可是人能造船，船比鱼走得快，走得远。弟弟看见马跑得快，他说：马跑得快，人跑不快，人比不上马。哥哥回答说：可是人会造汽车，汽车比马跑得快，跑得远。弟弟说：哥哥，你说的对，世界上还是人有办法。